最近在研究足球赛事时，偶然发现了一个非常有趣且实用的工具，忍不住想和同为足球爱好者的朋友们分享一下。对于我们这些喜欢研究足球投注的人来说，想要准确判断一场比赛的走向，确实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球队的动态、复杂的盘口数据以及各种细节的分析，常常让人感到头疼。然而，这款工具的出现却让我眼前一亮，它强大的数据分析能力简直超乎想象。这款工具能够24小时不间断地实时收集全球各大联赛的海量数据，无论是球队状态、球员表现，还是看似微不足道却可能左右比赛局势的细节，它都能全面掌握。基于这些丰富而细致的数据，它运用前沿的算法进行深度挖掘，就像一位经验老道的专家层层剖析，为你揭开每场比赛背后隐藏的走向，让你对比赛走势一目了然。无论是变幻莫测的让球盘口、大小球盘口，还是欧赔数据，它都能实时追踪每一点细微的变化。一旦盘口发生变动，它能迅速分析出背后的原因，比如投注市场资金流向的改变。当某场备受关注的比赛盘口出现异常波动时，它凭借强大的数据分析能力，能在极短时间内判断出关键因素，并及时为你提供投注方向的调整建议，让你的决策更加科学合理。更贴心的是，它还具备智能提醒功能，无论是重要赛事即将开启，还是盘口出现异常波动，甚至是球队突发状况，它都会第一时间推送消息，确保你不会错过任何关键情报。这款工具不仅让足球分析变得更加高效，也让投注变得更加有趣和精准。如果你也是足球爱好者，不妨试试它，或许它会成为你研究比赛的好帮手。